丧尸爆发前闺蜜重生了，她以最快的速度找到我男朋友，两人密谋谋我财害我命。可他们不知道我堂堂湘西赶尸人怎么会害怕区区丧尸。正文开始。最先发现问题不对劲的是我，虽然表面一片太平，住在公安局附近，每天都能看到他们的出警情况，但是最近出警的次数明显增多，最重要的是每次都能发现他们出警之后回来的人数变少，加上最近频繁爆出的人咬人事件以及空气中那微弱的湿气，都让我意识到将要有大事发生。我第一时间想到了去找李浩跟于玲玲，我没什么亲人了，唯一在意的就是我男朋友李浩跟闺蜜于玲玲，只是不知道为什么给两人发消息都没有回。我干脆直接找到了李浩家里，却没想到会在这里知道了于玲玲重生的秘密。李浩家的大门没有关，似乎是因为进门的人太着急。刚刚站到门口，我就听到了于玲玲娇弱带着哭腔的声音：浩哥哥，丧尸还有三天就爆发了，我们要及时做好准备才行。丧尸，联想到咬人事件还有时常感觉到的湿气，于玲玲说的应该是真的，只是她是怎么知道的呢？玲玲，你说你重生，这你没跟我开玩笑吧？李浩似乎很震惊。当然没有开玩笑，我上一世就是被丧尸咬死的，重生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来找你，这一次我只想跟浩哥哥一起活下去。于玲玲楚楚可怜的声音让人忍不住心疼，只是她只想跟李浩好好活下去，那我呢？玲玲，如果你说的是真的，那我们确实要早做准备，我现在就给西河打电话。李浩似乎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掏出手机准备给我打电话，只是于玲玲却伸手按住了李浩即将拨通电话的手。浩哥哥，上一世我就是被夏西河害死的，这一次我不想再被闺蜜害死了。听到这话我心里一惊，被我害死的？怎么可能？怎么会？西河为什么会害死你？很显然李浩也不相信。丧尸爆发，我们三个正好在一起，当时好不容易找到了一辆车，可是你为了保护我们没能上车，夏西河就要开车逃跑，我为了不让他抛下你强行踩了刹车，结果刚刚打开车门，夏西河就把我推了下去。浩哥哥，当时我好不容易把你拉上车，就没想到被夏西河推了下去。于玲玲哭得很伤心，我从玄关架这边看过去还能看到她悲愤抬头的模样，我最后看到的画面就是浩哥哥你下车跑向我的画面。浩哥哥，我们都是被夏西河害死的。说着于玲玲哭得更伤心了，她直接扑进了李浩的怀中。浩哥哥，这一次我一定会好好保护你，不会再让夏西河害了我们了。听到这话我也忍不住皱起眉来，虽然上一世的事情我不知情，但是我很清楚绝对不可能发生于玲玲刚刚说的那些话，毕竟我一个堂堂湘西赶尸人怎么可能会怕区区丧尸，只要跟尸沾边的东西我就不会怕，又怎么可能会为此推于玲玲出去。只是于玲玲这话李浩信了，他把于玲玲搂进怀中，想不到夏西河竟然是这种人。玲玲你放心，这一次我一定会好好保护你的。听到这话于玲玲终于破涕为笑，我就知道浩哥哥最好了，这一次我们一定不能再被夏西河害了，我要为上一世的我们报仇。听着两人义愤填膺的指责，说不难受是假的，一个我的闺蜜，一个我的男朋友，此时正把我当成反派想要找我报仇。因为两人此时处于紧张又兴奋的状态，所以一直没有发现站在门口的我，而我在这里听到了他们所有的计划。这两人竟然准备抢先去霸占我郊区的别墅，并从我这里骗钱去加固别墅囤物资，最后两人躲进我的地盘，把我骗到别墅门口，想要亲眼看到我被丧尸咬死的惨状。我心里发凉，这两人还真是算盘珠子都崩我脸上了，想要谋我财还想害我的命，还真是我的好男友好闺蜜呀。知道了两人计划以后，我没再留在那里，转身便离开了李浩家，只当自己没来过。那两人竟然想要加固别墅，想要囤物资，那就去做好了。离开李浩家以后，我直接去了文具店，买了店里所有的黄纸还有朱砂。按照刚刚于玲玲的意思，丧尸是三天后爆发，留给我的时间也不多了。备好黄纸跟朱砂以后，我直接去了本市唯一的道观，那里有我爸妈留下来的法器。道观不大，只有一个观主看守道观以及我爸妈留下的法器。观主当年受过我爸妈恩惠，现在见我去拿法器，他虽然惊讶，却也并未多问，直接把法器交到了我手中。看着年迈的观主，我终是不忍心开口道：“最近只怕是有大事发生，观主要不跟我走吧？”观主闻言愣了一下，看着我手中的法器轻叹一声：“既然你来取法器，我便猜到有大事发生。只是我年纪大了，不想奔波了，只想留在这道观之中。”见观主执意，我也不好说得太明显，只好转身准备离开，却不想正要走的时候，观主却叫停了我：“夏小姐，贫道不愿离开道观，但贫道有一徒弟，他还年轻，能否请夏小姐带上他？”我愣了一下，这小道观竟然还有徒弟。随后就见观主用手机叫来了一个身穿青衣道袍的男子，最后我带着这个叫宋怀的人一起离开了道观。他不过二十岁左右的少年模样，虽然身穿道袍，却是一副放浪不羁的模样，听说要跟我离开他还有些不乐意，最后还是观主冷了脸，他才不情不愿地跟着我走。一路上宋怀没说几句话，似乎对于观主的安排很不满意，我也没空管这小孩子脾气，直接开车带着他回到了我家。刚进家门就接到了李浩的电话：“西河，你现在在哪？”李浩的声音有点着急也有点兴奋：“刚到家，怎么了？”电话那边沉默了片刻才开口道：“西河，我记得你在郊区还有一栋别墅。”“是啊，上次聚会我不是把别墅钥匙交给你了吗？”“对，就是那个别墅。”“西河，咱们工作都是自由职业，要不我们搬到别墅那边去住吧，郊区住着舒服，而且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了还一直分居。”他没有说完，但是我明白他的意思，知道这王八蛋的目的，我配合地回应道：“好啊，只是那别墅太久没住人了，只怕还需要修整一下。”听到我主动说需要修整别墅，李浩那边直接兴奋起来了：“修整别墅这种事就交给你老公我吧，你一个女孩子就别遭这个罪了。”“那好吧，别墅那边就交给你了。”我没有跟他废话，甚至觉得他有些啰嗦。
那个西河呀，你也知道你那个别墅已经很久没住人了，需要好好修整，这修整费用也不少。我最近手里没什么钱了，他总是这样只说一半，剩下的让我自己开口。以前我为此生气不高兴，但是现在却懒得计较了，直接开口道，没关系，我这里有钱，现在就把钱打给你。说完我直接挂了电话，转账100万给他。时间紧急，100万加固别墅也不知道他搞不搞得定。刚转完账，头顶突然传来一声嗤笑，你这就是传说中的恋爱脑。差点忘了，我带了个拖油瓶回来。姐姐，别怪我没提醒你，心疼男人是要倒霉一辈子的。这男的明显把你当冤大头吗？一路上一直没说话的少年，此时的话似乎格外多，看着我的眼神竟也带上些很铁不成钢。我叹了口气，不懂就别瞎说，恋爱脑真可怕，不会传染给我吧？此时我已经看到了他眼中透露的一丝嫌弃。时间不多，我懒得跟他解释那么多，而是直接拿出了之前买好的黄纸跟朱砂。会画符吗？师傅教过，但是学艺不精，对于这么年轻能够留在道观还学画符，我还是挺惊讶的。说着直接在黄纸上画起符来，嘴里也没闲着，你这么年轻怎么会在道观？家里人说我八字太硬，克亲友就把我送到道观了。少年的声音意外的带上了一丝清冷。画完最后一笔，我抬头惊讶的看着宋怀，破除封建迷信这么多年了，你家人还这么迷信？你一个神棍还讲究破除封建迷信呢？这小子长得挺好看，可惜长了张嘴。我不是神棍，我的主业是插画师。说着我把笔递到宋怀手中，示意他画一张看看。他没客气，直接学着我的样子画了起来。看着这小子笔下画出的符，我不得不承认，这小子画符的天赋竟然在我之上，只是没有得到好好的教导，所以画出来的符没什么威力。不错，在他画完最后一笔的时候，我忍不住开口称赞。少年挑眉，从这张符我也看出来了，你应该确实是插画师，毕竟这玩意儿也不好画。我是不是该谢谢你的肯定？既然答应了观主要带着他，我必然不能瞒着他。所以在确定他能帮上忙以后，我把今天的发现以及李浩跟于玲玲的事情都告诉了宋怀。这件事情超出常理，至于信不信就看你自己了。用最简单的话语把整件事说清楚以后，我打算让他自己选择。而对面的宋怀一双眼睛瞪得老大，好一会儿才开口道，所以你被你闺蜜跟男朋友一起绿了，你还掏钱给他们修堡垒，你这不只是恋爱脑了吧，你是傻逼吧？要不这人还是不要了吧，给他送回道观自生自灭。说了这么多，他的重点竟然是我被绿了。没忍住翻了个白眼，我打开了别墅那边的监控画面，电视里出现了别墅那边的情况。李浩动作很快，已经找到了装修工人在对别墅的周边进行加固，此时正他不停地打电话联系最快最好的加固材料。而于玲玲也没闲着，她不停地用购物软件下单能够当日送达的生活用品。就是这两人绿了您？宋怀指着画面里的两人道，我知道我被绿了，但是你一定要一直提醒我吗？再次翻了个白眼，是他们，那你还让他们那么嚣张在你别墅里这么做？他愤恨地指着此时监控了已经抱在一起的两人，你现在就应该去把别墅抢回来。看着宋怀怒气不争的样子，我忍不住有些好笑，谁告诉你这别墅加固好就是他们的了？宋怀愣了一下，似乎是猛然反应了过来，所以你是故意给他们机会，等他们做好了以后直接抢成果。我淡淡一笑，指着桌面上的黄纸道，所以他们准备囤物资和加固房子，我们就多画点符备好到时候用吧。他收回放在监控上的视线，看着那堆黄纸，我画的符能有用吗？现在看来是没用。那你还让我画？宋怀不干了，这是什么急？我瞪了他一眼，拿出一把小刀扎破了手指，滴了一滴血到朱砂里。作为赶尸人，我的血自然是不一般的，搅匀朱砂后你用这个画就有用了。说完我拿过一张纸巾擦掉指尖的血迹。宋怀一直盯着我的动作，在我擦掉血迹的时候突然嘶了一声，我挑眉看向他，你的血要是真有用的话别浪费啊，擦我身上多好。接下来的两天我跟宋怀加班加点的画符，偶尔还会从监控里观察一下李浩那边的情况。有了钱，他那边的进度很快，几乎24小时轮班换人不间断的施工，竟也如奇迹般。不过两天别墅已经固若金汤，就连顶部都被封住了。而于玲玲的任务也完成得很出色，在吃饭休息的时候，我们看到于玲玲邀功一般对李浩道，浩哥哥，我还买了一些蔬菜种子，这样我们就能自己种蔬菜了。李浩欣赏地抚摸了一下他的头发，还是玲玲想的周到，这种事要是交给夏曦和他肯定想不到这么多。闻言宋怀用眼睛瞥了我一眼，我有些心虚地把视线移开，虽然不想承认，但是这确实是事实。可能是意识到我对生活的粗心，剩下的时间宋怀一边画符一边注意监控，想到什么以后用得着的就让我找机会提醒于玲玲囤好汽油，要多囤，到时候估计发电得靠这玩意儿，太阳能发电机也安排上。行吧，你们都是末日求生小能手，就我是白痴。期间李浩又问我要了几次钱，我都不问原因，大大方方的给了，甚至担心他们钱不够，宋怀主动把自己的存款给我，让我一起给他们。好吧，这小子比我有钱。直到第三天，也就是于玲玲说的上一世丧尸爆发的这天，宋怀一大早就紧张地催我，要不我们现在就过去吧。不用，于玲玲还想亲眼看到我的死状，他会掐准时间叫我过去的。我倒是并不在意，见我这样，宋怀虽然紧张但也没再说什么。直到李浩给我打了电话，西河，你现在能来一下别墅这边吗？透过电话我甚至能听到他旁边于玲玲兴奋的呼吸声，可见两人挨得有多近。现在吗？别墅那边是有什么事吗？我假装不解。对面李浩神秘一笑，你过来就知道了，给你准备了一个大惊喜。闻言我只想冷笑，那正好，我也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我现在过去，一会儿见吧。你给他准备了什么惊喜？宋怀疑惑地看向我。秘密。带着宋怀去车库取车的时候，车库里很安静也很干净，但是我还是敏锐地感觉到了车库里浓烈的湿气，所以当宋怀快步向前的时候，我一把把他扯了回来。
同时旁边突然闯过来一个人，那人脸上已经被啃噬得看不清五官了，身上全是鲜血，跟影视作品里那些缓慢行动的丧尸不同，我们遇到的丧尸虽然也行动扭曲，但是并不缓慢，在丧尸扑了个空以后还敏锐地转头朝我扑了过来，可是我并不给他这个机会，直接一脚踹了出去，那丧尸直接被踹飞好几米，但在摔到地上的下一秒，这丧尸就爬了起来继续往我们这边跑。宋怀此时已经吓懵了，但还是下意识的想要挡在我面前。姐姐，这就是丧尸吗？小孩声音有些发抖，但却没有退缩。我有些惊讶，也有些欣慰，同时从掏出一张符纸，在丧尸马上就要靠近宋怀的瞬间按到了丧尸的额头。此时丧尸也被定住了。宋怀紧张的咽了咽口水，这符还真的有用啊。废话，我可是赶尸人。说着我掐诀在丧尸身上画了一个符咒，控制着他的身体往另一个方向去了。宋怀震惊地看着那丧尸被我控制着离开。走啦，我们去别墅。我打开车门催促此时已经被定住的少年。听到这话，宋怀蹭一下就跑到副驾，打开车门坐了进去。姐姐，你真是赶尸人啊，就是那个湘西赶尸人。宋怀还有些兴奋，一双眼睛亮晶晶地看着我，眼里写满了求知欲。我有些不自然地撇开了眼睛点头道，是的，所以你要跟好我才能保住你的小命。说这话的时候我下意识的有点骄傲。姐姐，你们赶尸人都是怎么赶尸体的？湘西赶尸人多吗？夏天尸体会不会臭啊？赶尸的时候是尸体已经变成僵尸了，还是你们把尸体制作成了僵尸？那些僵尸真的都穿着清朝人的衣服吗？啪啦啪啦，一堆问题向我砸来。死小孩，问题真多。这也是我们赶尸人都会保密自己身份的原因，毕竟总会有几个跟他一样的脑残不是？没有搭理他，我直接开车往别墅那边去。而宋怀并没有因为我的沉默停止发问，他像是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不停地发问。小区里现在没什么人，就在准备出小区的时候，我停下了车，郑重地看着眼前的少年。我能控制尸体，但是一次能控制尸体的数量有限，而且要控制尸体也需要掐诀画符，所以正常情况下我最多只能用符纸让那些丧尸停下动作，不能让他们保护我们。所以宋怀，我希望你做好心理准备，我们这一路过去可能会遇到很多需要帮助的人，但是我们没办法出手，我们只能保证自己的安全，你明白吗？少年最是热血，我怕他会在这种情况下要救人，那么我真的不敢保证自己能够护住他。听到这话，宋怀的眼眸一沉，他似乎想到了什么，大概过了三四秒，他对我点头道，姐姐放心吧，我知道的，师父让我一个人跟你走就是想要让我活下去，我会活下去的，我不会去害人，但是也不会圣母心泛滥去随便救人的。看来这少年比我想象的更加拎得清。明白了宋怀的决心，我开着车加快速度往别墅那边出发。路上一开始还好，慢慢的周围传来了各种尖叫声，看到越来越多的人变成丧尸咬人或者游走，我虽然不忍心，但还是加足了马力，一秒不停地往前开。只是很奇怪，为什么周围前行的车并不只有我这一辆，但是往我车上扑的丧尸却是最多的。一路上我撞了不知道多少丧尸，他们越来越多，多到我车窗上都趴了好几个丧尸。不对，这些丧尸好像是把我们当做目标了。宋怀皱眉看着自己面前的丧尸喊道。我也意识到了问题不对，你跟我换位置，你来开。我把驾驶位让了出来，自己爬到了后座，后座的椅子连接后备箱。见我往后面去了，宋怀也没有马虎，坐到了驾驶位，猛踩油门，车子被丧尸顶住，缓慢地往前行。我们的车子几乎被丧尸包围了。我看着满后备箱的血迹，明白自己这是让李浩跟于玲玲算计了。估计他们是担心郊外人少丧尸也少我没那么快死，所以专门往我车上弄了这东西吸引丧尸。只是不知道这两人什么时候干的。我咬着牙压下心里的火气，暗暗骂自己小看了他们。眼看车已经被外面的丧尸锤得变了形，而宋怀也喊着车开不动了。我拿出爸妈留下的法器，一个铃铛。这铃铛据说是祖师爷留下的，我没用过。虽然没什么把握，但是现在也只能试一试了，因为我已经感觉到车门快要被丧尸拽开了，甚至露出了几根丧尸的手指，浓烈的尸臭味已经包裹了整个车厢。哦，所以你们赶尸的时候尸体也是会臭的是吗？宋怀已经被尸臭味熏得不行了。丧尸爆发时间很短，现在就这么浓的尸臭味，只怕是之前被官方压制的丧尸跑出来了。不过我现在没有时间想这些，连忙咬破手指，把自己的血抹到了铃铛上。铃铛上篆刻着密密麻麻的符箓，我的手指刚刚附上去，血液就被铃铛吸收，沿着符箓的刻痕，我的血液染红了整个铃铛。见铃铛已红，此时丧尸已经把车门拉开了一条口子，一个丧尸已经把手臂伸了进来。姐姐小心，宋怀焦急地提醒我。当机立断，我默念口诀摇动铃铛，那铃铛响了三次，周围的丧尸瞬间落荒而逃。快赶紧走，我把变形的车门往回拉了一些，吩咐宋怀赶紧离开。宋怀也不含糊，加大马力就冲了出去。虽然一路上还是有不少丧尸追上来，但是宋怀的车技不错，我们一路有惊无险地出了城。一路上也有求救的声音，但是几乎都是已经被丧尸咬住的人，我们也没办法救人，只能咬着牙强迫自己不看不听。出了城丧尸才少了一些，我俩的精神状态也放松了一些。姐姐，你那个铃铛真好用。宋怀心有余悸地看了一眼我手里的铃铛，可我却摇摇头，是有用，但是用处不大。怎么会？刚刚那一下丧尸全跑了。宋怀不可思议地惊呼道。威力大，但是有 CD。 我有些无奈。宋怀闻言也有些遗憾。多久的 CD？ 12个时辰。他终于闭嘴了。在我的指导下，宋怀终于安全地把车开到了别墅门口。此时的别墅已经被保护得如铁桶一般，周围虽然还没有丧尸，但是一路过来车吸引了不少在路上的，估计也很快就到了。李浩跟于玲玲此时正一脸得意地站在别墅门内，巨大又坚固的铁栏把我们隔开了。他是谁？
见到我们下车，李浩的脸瞬间铁青，他瞪着宋怀怒问：姐姐，这人好可怕。宋怀装模作样的往我身后躲了一下，抓着我的手臂，好像真的很害怕一样。而这一幕更是让李浩眼里几乎冒出了火星子。噗，我没忍住嗤笑一声：李浩，你在生什么气呢？我生什么气？夏曦和你不应该给我解释解释这个男人怎么回事吗？你出轨了。我轻轻拍了一下宋怀的手，假作安抚，其实是在提醒他戏别太过。结婚了才叫出轨，我这不算出轨。李浩显然被我这句话气到了。西河，你怎么变成这样了？于玲玲震惊地看着我，眼里似乎是对我的不理解。我冷笑一声：同理，你们俩这事儿也不算出轨，最多是劈腿。李浩跟于玲玲都愣了一下，两人的脸色都不怎么好看。夏西河，我跟于玲玲是真心相爱，不像你自私自利。李浩冷冷地看着我，此时他的声音里已经带上了冰冷。这一路过来，你应该已经知道了丧尸的事情吧？他看了看我们开过来的已经破破烂烂的车，于玲玲说了，上一世就是你害死了我们，这一次我要亲眼看着你被丧尸咬死。说着，他双眼猩红地搂过于玲玲，朝着我抬了抬下巴。本来还觉得这一世你还没有作恶，心里还有点愧疚，现在看来你本身就是一个恶毒的女人。于玲玲闻言，伸手拍了拍李浩的胸口，安抚他：夏西河，你看不上我。可是那又怎么样？现在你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我跟浩哥哥在用你的钱打造的别墅里好好活着，而你只会被丧尸咬死。他似乎很高兴，脸上的笑容带上了些狰狞的得意。我看不上你？我有些疑惑，毕竟不管怎么说，以前我都是把她当成闺蜜的，怎么可能会看不上她？不是吗？你瞧不上我的工作，一直让我换好的工作，一直让我努力赚钱，不就是你自己运气好插话火了，瞧不上我了吗？看着眼前这个熟悉的女人眼里的嫉妒和恨意，我有些无语。我们都是学美术的，后来我成了插画师，而她却在街上摆摊画人像。我觉得他那样赚不到什么钱，所以给他介绍了自己熟悉的工作室做插画师的工作。但是因为他能力问题，一开始只能做助理，可他看不上这个工作，而且觉得摆摊画人像自由。我劝了几次他不听，我就没管了。想不到在他眼里成了炫耀。我不想跟他争辩什么了，这样的人永远不会认为自己错了。所以呢，你就跟我男朋友搞到一起，霸占我的别墅。我冷笑着看别墅里得意的两人。别说的那么难听，要不是上一世我想救浩哥哥，却被你推向丧尸群，我跟浩哥哥也不会被丧尸咬死。还好还好，老天可怜我，让我重生在了丧尸爆发前。夏西河，是你作恶多端，老天都看不下去了，让我回来找你报仇的。看着于玲玲眼里的愤怒以及扭曲的表情，我有些懵。上一世真的是我害死了他。姐姐，你这么狠的吗？就在我自我怀疑的时候，宋怀突然做出一副受到惊吓的表情，拍了拍自己的胸口。做作的眉眼看，这位小帅哥，虽然不知道你跟他怎么认识的，但是我不得不提醒你，夏西河这个恶毒的女人一定会害死你的。于玲玲看着宋怀，好心的提醒道。我回头看了一眼还在戏子捧心状的宋怀，你觉得呢？宋怀脸色马上变得冷漠起来，手也放下来，冷冷地看着于玲玲。我觉得她在放屁，没想到好心提醒却得到这样的回答。于玲玲愤怒地瞪了宋怀一眼，那你就等着被这个女人害死吧。李浩也冷冷地看着我跟宋怀，突然他嘴角一弯，来了。闻言，我跟宋怀同时回头，果然一路上被我们车上的血腥味吸引的丧尸都过来了，看情况不下一百个。哈哈，夏西河，这一次我要亲眼看着你被丧尸啃食。于玲玲兴奋到不行。宋怀叹了口气，然后用一种看傻逼的眼神看向那两人。知道为什么我说你放屁吗？在他说出这话的同时，我手里的一张符纸已经飞射而出，跑在最前面的那个丧尸已经被我定住了。李浩跟于玲玲不可思议地看到这一幕。姐姐可是赶尸人，怎么可能会怕丧尸？又怎么可能会因为丧尸害人？宋怀话没有停下，只是可怜地看着于玲玲跟李浩两个人。丧尸越来越近，宋怀熟练地躲到我的身后，手里拽了几张符纸。赶尸人？怎么会这样？于玲玲似乎是想起了什么，抱着脑袋摇了一下。这不可能，怎么会是赶尸人呢？这世上怎么可能有真的赶尸人？即便是再不相信，于玲玲也只能看着我手拿符纸和刚刚藏在身后的桃木剑一个个定住丧尸。一百多个丧尸确实很难对付，我有些吃力。好在宋怀也不笨，见到有丧尸快要碰到我的时候，就拿着符纸贴在丧尸脑门上，动作快准狠。只是他毕竟没有真正学过赶尸术，所以他贴的符纸并不能完全镇住丧尸，只能镇住一会儿。但是一会儿的时间也够我喘息了。于玲玲跟李浩在别墅里看着我们跟丧尸的战斗，那些丧尸一个个都不完整，要么脸上被啃了大半，要么缺胳膊少腿，却灵活的跟正常人一样。不，比正常人还要灵活，毕竟他们的身体能够做到人类达不到的一些角度。就算是赶尸人又怎么样？这么多丧尸你不可能全部都控制住，你总有累的时候，总有失手的时候。你现在只能看着我跟浩哥哥在你的别墅里好吃好喝的生活，而你总会有被丧尸咬死的一天。于玲玲愤怒地瞪着我，似乎是想要把我瞪死一样。不错，夏西河，就算你有本事也不可能一直控制这些丧尸。李浩道。宋怀此时已经气得不行了，他刚贴上一个快要抓住我手臂的丧尸，对我吼道，大姐，我们过来了不进去也没用啊。哈，我们是不可能开门的。于玲玲闻言笑得格外开心，同时我也勾了勾嘴角，你们会开的。说完我突然割开自己的手掌，染到桃木剑上，我的血就这样没什么威力，但是加持在法器和符箓上可就不一样了，沾了血的桃木剑所到之处，丧尸都会急忙退开。姐姐啊，有这招你怎么不早点用？宋怀有些心疼地看着我的手，不知道从哪里拿出来一卷纱布，以最快的速度把我的手包好。没事，伤口不大。看着宋怀在丧尸退去后马上帮我包扎手掌，快速而又小心翼翼的动作，我突然有些不自然。可是这小子却有些生气的抬头，我是觉得你的血流多了浪费，你还是闭嘴吧。李浩跟于玲玲明显被我桃木剑的威力吓到了，但是两人也并不担心，
毕竟在他们看来，不管怎么样我都进不去别墅。只是在下一秒，我嘴里念到了几句术语，突然他们感觉整个别墅都变得有些阴森起来，他们甚至能够感觉到刚刚明明很舒适的庭院里刮起了阴风。我扯起嘴角一笑，记得开门哦。那两人不可思议地看着我，似乎是没明白我这话的意思。可是下一秒，所有人都感觉到了脚底的震动，就连那些被我定住的丧尸都因为震动倒地了。而震动过后，从别墅内部传来了噔噔噔的声音，就像是有人在地上有节奏的跳动一样。姐姐，这不会是……宋怀咽了咽口水道。我点点头，但手上驱退丧尸的动作却没停。很快，别墅里的门就被一个身穿清朝官服的男子撞开，那男子面色苍白，双手平举，一蹦一蹦的朝着李浩跟于玲玲过来了。我去，真的是穿了这衣服？宋怀惊呼道。而李浩跟于玲玲已经慌了，这是什么东西？僵尸吗？这别墅里怎么会有僵尸啊？两人吓得都快哭了，他们试图逃跑，可就在他们准备逃跑的时候，那僵尸突然一个大的跳跃，就跳到了他们前面，两人根本无路可逃。很显然，这僵尸也比他们以为的动作要灵活。眼看僵尸长长的指甲已经要戳到自己的眼睛，于玲玲惊叫一声，下意识地把李浩推到了自己前面，然后打开了别墅的大门跑了出来。他几乎是冲到我身边的，在他出来的时候，正好是我把周围最后一只能动的丧尸定住的时候。西河，我错了，你救救我！他抱住我的大腿，整个人都在发抖，脸上已经挂满了泪水。不是不开门吗？我嗤笑一声，把他踢开，拉着宋怀往别墅里走。西河，别丢下我！于玲玲哭着想要跟上，却被宋怀一脚踹开。别墅里因为于玲玲一推，直接把李浩的脖子送到了僵尸的手里。此时的李浩已经吓得尿裤子了，见到我他激动的开口，西河，我错了，我是被于玲玲那个贱人骗了，你快救救我。被卡住脖子无法动弹的李浩绝望地向我求助，可我又不是什么白莲花圣母，而且我不是傻逼。不，你没错，错的是我。控制着僵尸掐着脖子把他举了起来，认识你们俩就是我人生最大的错误。说完直接控制着丧尸把他扔出了别墅，同时关上了别墅的大门。被关在别墅外面的两人明显慌了，李浩直接一巴掌甩在了于玲玲脸上，贱人，都是你蛊惑我，让我错怪了西河。打完他就抓着别墅的铁栏杆，西河，你让我进去吧，我真的是被于玲玲骗了。他说，上一世我害死你们的时候，你有一点怀疑吗？有哪怕一点相信我的人品吗？李浩愣了一下，他没想过，我可是从始至终都相信姐姐的。偏偏这时候，宋怀在我旁边欠欠的开了口。李浩此时又是悔恨又是嫉妒的瞪着宋怀，那位于玲玲小姐一开口就是茶味，你宁愿相信一个绿茶，也不相信自己的女朋友。不像我，一开始就觉得姐姐不会害人。你听听自己说的话，含茶量高不高？于玲玲此时已经顾不得那么多了，西河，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上一世不是你害死我的，是我嫉妒你，嫉妒上一世丧尸爆发的时候，李浩第一个跑向了你，所以这一次我想先把李浩拉到身边。我知道错了，你原谅我好不好？让我进去吧。于玲玲哭得撕心裂肺，可这话彻底激怒了李浩，贱人，你怎么能这么骗我？所以上一世我没有背叛西河，对不对？他似乎是看了希望一般，回头看着我，西河，你听到了吗？上一世我选了你，我没有背叛你，这一次我是被他骗了才做错事的，你原谅我好不好？李浩，你真的没有背叛他吗？上一世你一边跟夏西河谈恋爱，一边吊着我，最后丧尸爆发却跑向了夏西河，这一切都是你的错，李浩。于玲玲也愤怒了，直接上前跟李浩厮打在了一起。啧啧，狗咬狗。宋怀摇了摇头，转身郑重地看着我，姐姐，你可看清了，这两人早就把你绿了。我深吸了一口气，冲他吼道，我知道自己被绿了，不用时刻提醒。我这不是怕你心软吗？臭小子耸了耸肩，瘪嘴道。外面的那两人还在互相攀扯，互相厮打，可我已经懒得再搭理这两人了。毕竟我不可能让自己在同一个地方摔两次。这些符纸能够控制那些丧尸12个小时，12个小时以后他们就能恢复活动。我不想对你们动手，你们也别想进我的别墅，自己找地方躲着吧。说完，我便再也不想看他们一眼，带着宋怀还有身边的僵尸进到了别墅里。身后是那两人的求救声，一开始是求救，后来就变成了辱骂。夏西河，你这贱人，这别墅是我们家雇的，物资是我们囤的，你还给我们。两人在外面又喊又叫了好几个小时。啧啧，宋怀从监控里看着外面那两人，姐姐，你之前眼光真差，怎么看上这俩不要脸的？我也想知道自己当初怎么就瞎了眼看上这两人的。不过没关系，姐姐，以后有我陪着你，我这人眼光可好了。宋怀勾了勾嘴角，朝我这边挪了挪。是吗？我冷笑的看了他一眼。少年并不在意，只是骄傲的抬了抬下巴。毕竟我见到姐姐的第一眼就看出来，姐姐是要跟我生活一辈子的人。我哑然，一时不知道怎么反驳这句话。李浩跟于玲玲一直没有走，他们不知道去哪里，只希望我能心软把他们放进去。只是直到外面的符咒失效，丧尸恢复了活动，我别墅的大门都没有打开。我没有看他们的结局，但是宋怀看了似乎非常解恨。活该，他朝着监控冷笑一声，便转身给我倒了杯热牛奶。姐姐，你别为那种人伤心，以后我都陪着你。看着手里的热牛奶，一言难尽地看着眼前的少年，这浓烈的茶味几乎飘满了整栋别墅。可是我好像还挺喜欢的。晚安。